府局上班。我是应该做个动感效果啊，球被打到的时候，那个荧幕要抖一下。干好屁孩哦！不要被骂。等下球是要捆哦。干妹，干没有看到啦，来，挨的，那还是挨的，他们根本不懂。哇！哇！好猛哦！财富精英哎！有的手好冷。太强了！还想躲球啊？